副经理，千万别撵我回家呀！你原谅我吧，你不原谅我，我给你跪下了！哎呀，起来，大哥，你这是干啥？起来！哎呀，我这不是考虑你年龄大了，工地万一有那个偷东西啥的，你的腿筋也更不少。我找个年轻点的啊，啥都懂的，你给回家享福了啊！哎呀，副经理，我明白了，以后的工地，你只动我不往心，你指哪我打哪，我就为你马首是瞻。你说这个门给谁开，我就给谁开。哎呀，大哥，我看你态度这么正抗啊，那就先干下去吧啊！哎，那啥，这个东西你拿着，我不要啊！我搞了，你让我犯错了，这是。哎，别，副经理，东西你拿好了，我去忙去了，我一定要把大门看好。哎，这个俺就给咋使呢？教我呀！我这不会，你不会，你找你师傅去啊！再不行，你回你们学校找你们老师去，关我啥事儿啊？我师傅现在人家部长，一天忙得不着门，你这正好搞测量，我跟你学不是正好吗？你快！正好，你正好了，我正好嘛，一边待着去，别影响我工作啊！你又没给我交学费。不是，我说，嘿，你个烂仪器还不想交呢？哎，老李，你这不在大门开大门，你咋跑到部经理屋里了？哦，我听说部经理要撵你回家是不？哎，别瞎说啊！我跟部经理关系好着呢，少在这挑拨离间。我去，啥情况？昨天我听我师傅说部经理撵他，他还要跟部经理拼命，今儿怎么就变了样了？哎呀，哥俩在屋来了。部经理，哎，我这说去现场呀。哎，小刘，你干嘛了？走，你不是要打点吗？快走，拿上仪器。啊，走，我拿仪器。等会儿，外面下雨了，打什么点打点？啊，来，把这个拿着，哥俩凑去吧。哎，我去，这换了多少领导了？全是卡员工的，这领导跟员工送礼，我第一次见。哎呀，部经理，这我们哪敢承受得起啊？哪有领导给员工送的呀？这不是倒翻天罡了吗？嗨，这是啥话啊？到领导如果对手下的兄弟不好，那还叫什么领导？我要是吃肉，你们必须也得给我吃肉。真是好经理啊！部总，你找我，老吴。按理说你在工地干的这些事儿，我应该直接就把你撵回家了。部总，我家里还有80岁老母，孩子还在上小学，媳妇儿跟别人跑。别扯这乱七八糟的了啊！我之所以没让你走，我是看中你的能力啊！你要是给我好好表现了，无职无奖励啊，你稳住。哎呦，部总，您这是给我一个大的惊喜呀！一点小心意，你先收下啊！早就为你准备的了。这个事儿我落地了，我才敢拿出来。你这是干啥了嘛？光做是光做，咱不信这一套啊！哎，别！以前朴经理和钱经理也是这么说的，结果我当真了，结果很惨啊！你拿着我走了。哎，小张，通知小卖部所有人员啊，今天晚上聚会啊，我请客。以后咱们小卖部除了部经理，谁都不好使。哪有领导一来了啥不干，就先请员工吃饭的？我服了，我先干为敬。哎呀，老吴，我不是跟你说过，这个溜须拍马的话少说，我端了半天杯，你这个酒喝不喝了？部经理，您真是男人的楷模，公司的骄傲呀！能遇到您这样的男朋友，不，这样的领导，那都是我这辈子的福气啊！哎，您成家了没有啊？小张，我孩子6年级了，我把办公室交给你干，我是看中你有能力，知道吧？你可别想歪了啊！部经理，我也敬你一个。说实话，你是我干了这么长时间第一个见到的好领导。我以后一定要更加努力的工作，向你看齐了。我也干一个。小刘，你这个人啊，为人正直，干工作是一点问题没有，但是你这个方式方法是有点不妥。你永远的记住一句话：将欲取之，必先予之。哎呀，刘师傅忙着呢，我看你一天到晚挺辛苦的，拿着啊，慢慢享用。哎呀，牛工这是干啥呀？行，正好我今天有时间陪你练会儿，来。